你要压我，我劈开这天；你要挡我，我踏碎这地。 天命早已注定，谁都改变不了。猴子曾经听过一个传说，在天庭深处，天机已掌控着万物命运。我不服这种天命。毁掉天机已，人才可以掌握自己的命运。你永远都不会成功的。就算再花3000年、3万年。 我也不会认输了。我让你们经历这一切，就是要你们明白，你输我了。你们什么都改变不了。你感到无能为力的时候，才是你觉醒的开始。 从今以后1万年，你们都记住这个名字。我是齐天大圣，孙悟空。